接。今天的好看啊！老板叫什么老师？大家不要送礼物，把免费的价格点一点就行。看着解压就点点免费的小红心。谢谢大家点的赞啊！没有10米，它的行程是7.5米。捻环机有捻环机，没捻环机还能干成。咱们点环机是立式的，立式2米的。效果还是差不多，都是反反复复的，这样它的密度才高，这样密度能达到要求。感谢大家点的赞赞。眼睛真贼，这是弄了一块玻璃，买的人家的玻璃。电压的人家有那个高压的那种，有几百吨的，有几千吨的。就是挣个辛苦钱。受不了这个。